买的水没付钱呢。是吧？对呀、付了，什么时候付的？我没听到声音呢。我刚刚付完我才出来的呀。我查了一下，没有收款记录啊。啊，没有收款记录，对啊，那可能是你的那个系统延迟，你回去等一下啊，我付了的。什么等一下？你走，你准备跑哪儿去啊？不，我付了，我说我付了，我确定就付了。准备把东西拿走，你还等一会儿，等会儿让你跑，然后我再去追。不是吧，现在不是买东西的人太多了吗？你那个系统可能会延迟一会儿买东。西的人多，但是都是按顺序他们付款的。你看他们旁边的人买东西都付款了，就你没付啊？不是刚刚不是跟我有一起的，有好几个一起付款嘛？然后哦，有可能是别人没付的呀。就是别人付款了，你趁别人付款的时候就把东西准备拿走是吧？不是你这老板，你这说话就不好了。不是，那么多人，你就确定我没付是吧？有可能是别人没付啊。怎么了？怎么我了？在那个，你看那小伙子买水没付钱啊，他准备把我，你看别人买对呀的水都，我刚付完啊，该付水。我说我也没看见你你看，看到这2元了，你都看得到，你看。我也没看到你付。不是你是干嘛的？你干嘛的？我是买东西的呀，买东西我刚不就买瓶水啊？你我就你买东西，你买你看还有你的东西。证人呢。不是我是路见不平啊！我看见你们俩叨叨半天了，我确实没看到你声音响。对呀、这点小东西都没事，就是脾气不好吧你？不是脾气不好啊，大早上的你跑过来就说我没付钱不是，我也是老板，我也就是这样说嘛，就是一点小事嘛，你不能这样子的。哎呀，小伙子啊，你看看人家做老板的也不容易，你买这么点东西，你干脆把钱付了嘛。我说没听见响，真的。没听见响，有可能是他机器的问题啊。我机器没问题，我每天都查过，你每天都查过。刚刚我都检查过咋回事啊？你看那小伙子买水不付款了，我也随便把水拿走。我可以作证，我我这都没听见外响。面的他不关你的事，你赶随时来。紧走啊！就是说他付钱，对呀、我还有证人呢，你看那个大伟给我做证的。我付了的，我确这样吧，定是付了的。小伙儿，要是你真的付了钱，你把手机拿出来看一下，对吧我？手机凭什么给他看呀？我没说叫你给他看，你可以自己看，我们也可以不看，对不对？你跟旁那边人去我付过了，我看一回呀。肯定知道，我知道付了，我知道没付呀。这个有时候要么是不是你们那个东西那我坏了呀？出来的时候他就没有啊，我刚才找。扫描，你不直接了吗？我买瓶水不是2你看他块钱。那边还有付款记录。对呀、不是，他那没有，而且刚他刚跟我，手机都没拿出来呀。你手机你看一下，我看了没有？没有，我肯定没有，我都没查过了看他响。都没有收款你记录。手机他付的2块钱水有没有收进去？有啊，他付的有我刚才付的有的。他付的是有，就是他付的没有是吧？对，就是他付的不是我有。那就不对了。不是刚才不是有好几个一起，4、5个一起，然后都在那付他款吗？说他听到好几个在一起，他就趁他们付款的时候，我没有他就会什么鱼看到没对他就把东西拿跑了。这样吧，有可能是你手机网不好，或者密码输错了。有时候也是密码输错了，就自己，因为它这个9和7挨着的嘛，对吧？挨着一下点错，你看一下。我手机这么多隐私，我凭啥拿出来给你们看？是吧你自己看着？那我里面的东西我被你们自己看们看没了，我怎么办？我找谁？你自己检查一下。你承担。你站远一点，你在那边看。我们不是东西的问题，就是那个人格的问题，你把手机拿出来查一下。不可能给你们看的，我手机不可能给你们看。不看手机吧我说付了，我确定就付了你要是。不给我们看的话，你肯定是。那你就没付款，你心虚了是吧？还有一种可能是不是你们这个二维码被人换掉了？没有，二维码换不了，我们都是这里有管理人的。你们今天就是说要里面看有，确定看是吧？是啊。不看就别走。为什么是你这人真的是？你看这年纪轻轻的要学好干嘛了，？对呀、年纪轻轻都不学好，你没电了自己看看是付到老板那儿了吗？付了没有？啊不是，那个密码输错了哎。呦，你看这年纪轻轻的现在啊，不学干好，什密码都么不好啊？输错了，不是，刚才没注意。没注意，没注意。小心点儿。是很正常的，要么就是刷脸的时候没刷到。对啊，这个很真。那你早点说呀！你看看，哟，哎呀，我手机掉了。他大早上的跑过来就说我那个是吧？有说话不好听，我肯定是吧？我跟你重新扫。那你我可能是拿走你说话了不说话，肯定我要追着你啊有可能是。你太冲了，有他都没付钱，谁不着急对呀啊？都是做行，我生意。再扫。拿这么大一包东西不才12付款，块钱吧，真的是。我扫，我重新扫，重新扫。下次你要注意啊，下次别人叫你下看你次注意了啊！这就没事了。现在好了现在可以了，啊，行，慢慢走啊。